这个他通灵。三巨头组合杀疯了 ，S686精准狙击。一门兵丁斗众生，一门兵丁一个人。我还以为是我身份很硬，我身份很硬，我身份很硬，可以带队，可以带队，谁聊？谁信？那我跟你讲，谁跟我聊？谁聊？带来 ，OK，来，我身份可以自证，来，通通可以自证吗？怎么自证法？的确，来，怎么自证啊？我只跟一个人聊，我身份可以自证。哦，你是什么了？我 CK 啊，我 CK。好，我可以验身份，等一下啊。OK。耶！好，我们出去一人刀一个吧。我看到了一个人，鬼鬼祟祟的，应该是蓝色。这个尸体就倒在下面的 RT House 上面一丢丢，悄的鸡腿。严重怀疑野猪9月轰，还有铜猪这3张浅色系的牌，你们看看你们身边有没有人？我铁保他，好吧，过。我只能铁保猴哥，不开这2刀过。那只剩雕德山9月铜猪轰7仔在里边出2狼，大概率出3狼，可能还有一个猎鹰，因为外面倒了2张牌。那么我估计大概率人应该是轰刀的，只有他能出得了这刀过。德山发言，不，绝对不是轰啊！我铁保轰是没有开刀的，全程跟我在一块。然后中途，加入了铜猪，在我的视角只有这2个人啊，只有这2个。那么修可爱说是跟悟空在一块，然后有个他，对吧？是这么个情况。珊珊报警人，他点了3个人，他在怀疑的是9月轰加铜猪，轰你可以摘掉了，全程跟我在一块。铜猪是一半时间来的，9月没看到。9月没看到，然后修凯说参后面来了，然后悟空说看到他了，对吧？是这个意思吗？是3吃宝的他吧？对，3吃铁宝他 ，OK， 那就是9月7仔，你们2个聊清楚，然后铜珠你也聊一下，因为你是中途一半来的我的视角是这样的，过。说实话，我如果是从我的视角来看的话，就是7仔参铜柱里面开。我是这样想的，然后我这一轮是在外组报警人是在金字塔，我做2个任务进去可以看过，逻辑很正。报警是为刀到了加拿大，这个我可以保证，他不是到了加拿大，也就是他当时是跟我在一起的。听后面怎么说过。铜珠是我只能认50%，他是后面一半的时候来的，所以我只能跟雕德山铁保，我能保半个铜珠，好吧？我再想一下，参是3次能保的牌，参可以归个票。好吧，参你可以归，我觉得你可以归过。我在院子出生，然后在那个图书馆上面一点是碰到了轰跟雕德山，然后就跟他们俩在一块了，那不是出7仔吗？可以，聊得不错，对吧？过了，清清爽爽。虽然说我是一个最后宰进修可爱跟孙悟空的视野，但是我看到乔，我给仔说吧，因为我有孙悟空跟修可爱的视野过。中立狼人弃票，跟你们好人有什么关系？投我，瞧谁刀的，我刀的，怎么地吧？投我啥？笑死！你啥意思啊？你这咋这么多票啊？你什么身份啊？你什么猎鹰嘛？猎鹰嘛，应该是猎鹰。你们身份？你能不能？那个叫什么？7仔，这应该是猎鹰，什么意思？谁？你谁是猎鹰？谁是猎鹰？参他第1轮应该没有那么快，他是在我们供应小屋下边的。如果那个尸体是在这个 Ritstone House 的上面，那就不可能是他刀的。所以在我这里只有3狼：雕德山、轰与铜珠。游戏结束，过。有没有警长？德山发言，德山这把直接把身份亮出来打，不然的话你们老是这个怀疑我啊，我是间谍。这个他通灵。走了，结束了啊！我牛有一首音乐，是不是？我就想
我这仨配合太夸张了。我的天！他间谍，间谍验你了。啊！但是我不是验的，哇，我跟修凯我是透出来的话，出来就是了。